现在中央军委只剩下张升明跟习近平2位了，军事委员。那你就认为说这个机器就转不动了吗？你错了，完全转得动。根本不用担心这种问题。今天就算是张又侠中箭落马，然后刘振立他也落马，2对夫妇都已经被带走。可是对于整个中央军委，对于整个中共的军事体系，一点威胁跟影响都没有。我不认为他的态势会变得松弛，而你要说他会变得更紧张吗？也许是。接下来我们要持续来关心到的是张又侠这一次的落马真相，我们就在节目上会来做一个比较深入的分析。连红二代也没有免死金牌了，赶快来看到是解放军内部的一个最新的震撼弹，就是这2位了，包括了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跟联合参谋部的参谋长刘振立2个人，因为在这边涉嫌严重的违纪违法，遭到立案审查做调查。那么我们看到解放军报是怎么样做形容了？他特别形容到了他们严重的违法，包括了5个严重像是违纪违法、破坏政治纪律，还有损害军队形象、备战打仗等等，所以遭到调查。更关键的是，其实有2句话，他说呢，在党纪国法面前，身份是没有豁免权的，就算你过去有功劳，也不是抵罪券哦。那么这次落马的张又侠，大家会很惊讶的原因，就是因为他的身份、他的背景非常的不凡。他除了是红二代，是开国上将张宗逊之子之外，张又侠更被视为是根正苗红哦，他的这个红二代背景，而且呢，他还是第20届的中央军委副主席，地位之高。外界流传2个人落马的原因，除了说现在传出来的种种原因之外，其实外媒也做了非常多的报道，特别提到说有涉及到像是间谍案，给美国一些情报，或者是兵变。但是呢，张又侠我们刚刚讲了嘛，他的地位之高，还有解放军2把手的称号，真的有可能这样子做吗？特别请教大师怎么看？其实这个中国大陆官方对于张又侠这次的这个落马他提了5点，大家都是严重的啊。当然，解放军报讲的是比较简单的。那事实上，军方的发言人讲的是比较详细的，一共5点。那这里面没有很明确讲到是贪腐，没有提到贪腐这2个字。可是呢，是严重违纪违法。这里面呢，就是说，我觉得5个严重里面，第2个严重啊，听起来真的是蛮严重的。为什么呢？他说严重践踏破坏军委主席负责制。军委主席负责制，也就是说中央军委由主席负责。那张又侠是副主席。所以你对于主席的这个你的这个服从性，或者说你在政见上有没有特别的坚持啊？让怎么讲呢？让主席很难做裁决。那这个第2点讲完，讲第3点啊。他说严重助长党内严重助长影响党对军队绝对领导，危害党的执政根基及政治及腐败问题。这边提到了腐败问题。那这里面就变成了就是说中国大陆的建军思想从一开始就什么，党指挥枪，枪不能指挥党，也就是政治指导军事，军队军事是要达成政治目标的。那所以军队要对政治绝对服从，不能够因为你从所谓的全军事观点那么你去把政治观点把它放到一边。这个我记得大陆有一些文章就是说反对纯军事观点，反对纯什么观点，基本上就是说你不能拿军事的理由把政治的目标摆在一边，或者政治指导摆在一边。所以我看了这几个其实是蛮严重的。是。那这个也就是变成就是一般到了这个位置来的这个尤其解放军从真正解放军基层做起来的这些将领来讲这些是蛮严重的。因为你到了最上层的，你已经不是带兵打仗了，你是要服从党最高的政治方针，要不然你不军队都成山头了，对不对？都照军队的想法来做事的话，那军队有的时候是我们从中国的历史上，古今中外历史上，那个对于整个国家的这个运作会变成不是一个正面的。所以我觉得这5点讲起来的话，真正也显示出来
那么目前可能有一段时间在大陆的这个中央军委的高层啊，有一些现象存在。那这些现象就造成了，那张又侠跟刘振立是中央军委的委员嘛，中央军委委员哈，那的落马啊，那所以我觉得就是说，以目前我觉得大陆的政治风气就是很清楚，政治文化很清楚。第一个就是说贪腐你不能碰，贪腐没有上限啊，打贪没有上限，不是只打苍蝇、老虎啊、狮子啊，甚至赤红赤凤啊，照样一律都打，没有位阶的问题。第二个就是说这个基本原则，尤其在军委会来讲的话，就是党指挥枪，政治是高于军事，军事思想要附着于政治思想之下的。那么这个大陆的讲法就是军队解放军是党达成政治任务的这个忠诚的骨干，那这个是一个原则。如果这个原则出现问题的话，真的是没有上限的不会说当然不是说无限上纲，可是呢，不管职位再高，不管职位再重要，还是在这两个大原则之下、大的纪律之下，那是没有办法过关的。是，好，所以我们也要看到说，那2位高官现在落马，对于说这个军委人数现在骤减，会不会接下来冲击到枪杆子政权？等一下请上志哥带我们看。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其实从2022年的第20届中央军委成立以来，本来应该是有7个人的领导班子，实际上呢，现在其实只剩下2个人了，包括了习近平跟张升明2个人。那画面上 CG 我们也可以看到，我们整理出的一系列从2025年6月开始，各个委员进行的，不管是党的开除、军籍，或者是立案调查，当中包括了李尚福、苗华、何卫东、刘振立到张又侠等等的人。那外界有解读说，现在军委人数变少了，有2个解读，一个解读是说，代表说习近平未来的权力也高度集中了；另外一个解读是权力不稳。那上次哥又怎么看？现在所有在外面传说对于习近平在军事方面的权力不稳的，大家基本上都是像法轮功一些外围的宣传组织。只要对中国大陆有一些真正了解的人，都知道现在习近平的权力稳如泰山到难以想象。那为什么这样讲？其实特别是这一次连张又侠都能够拿掉或落马。那就显示说，因为张又侠之所以升任，主要就是他跟习近平他们2个人的爸爸当时就一起在打仗的，所以过去在军中的2个人的爸爸都已经世交之好。那么习近平跟张又侠基本上都是可以说小时候在一个大院里头一起成长的，彼此知之甚深所以在这个过程里，最后还是把你自己这个发小拿掉，这必然有一些绝对性的原因。那么除了刚刚其实大使所提到，我认为这里头个人认为最大关键是第一个当然贪腐啦，没有话说。第二个当然其实就是在他们自己的5大的问责，就是说张又侠的这里头最重要的其实就是他干扰了军委主席习近平在军事上的意志。其实我们不得不说，在过去在胡锦涛时代，当时后来在2012年，当时就开始开除掉。就把这些贪腐的又乱搞的这些军委副主席，我想印象最深刻的其实就郭伯雄跟徐才厚，他们那时候架空胡锦涛的严重性，这众所皆知，事后也被验证了。所以这个军权权力再大的时候，这些副手们不要说是他们自己无视于国家领导人，而且他们自己本身一个上将，各位算算他底下有多少中将、少将，一整串怎么讲？大粽子或大葡萄一整趴都是他们同干的人。现在你端掉一个上将，大概就我私下了解，大概上下超过100人到200人，这些所谓台湾说的中校、上校以上手上有实权人是全部都要拿掉的，因为这个贪腐是一个连带性的东西。所以这就可以知道，不是习近平大权在握，而是习近平下了多大的决心。这样子的魄力到整个军委，过去军委5人7人，乃至到现在只剩他跟张升明，而且张升明是去年才刚上来的，而且众所知道张升明没有打过仗，张升明自始至终不能说是文官，但他自始至终都理解是他就是帮习近平在军中清除贪腐的最关键的人。那么升上来之后，
才不到半年期间，张又侠就被弄掉了。而且其实我们都知道，这2天在美国的媒体里头，华盛顿邮报就指出，甚至更严重的披露一个秘辛啦。但是现在这个东西还没有被验证，就是到底张又侠有没有泄露中国大陆核武器的最关键的数据跟机密？但美国方面现在这样说，各方面都是保持了怀疑，还在看这几天后面有没有影响。如果这真的是最关键的原因，怎么可能不把张又侠拿掉呢？所以现在我觉得最主要的部分，第一个没有错，习近平当然是大权集中，而这个集中主要在于不只是说他不容忍在道德上不能有贪腐，而且你知道贪腐就有裂缝，你贪腐可能就会被美国收买。这样子的严肃性不可能在军委最核心决策者里头能够出现的。贪腐不是道德问题，是情报跟国与国之间最关键的这样子的一个问题。第二个，我认为在这次93大阅兵也可以知道，习近平越来越愿意让在基层战区的那些少将、中将直接来执行最高的任务。无论打台湾，无论中美对抗，一旦发生重大战争的时候，不一定要上传统，一定要有个上将指挥一大堆中将，指挥一大堆上不用。如果那些是真正有战力的，直接少将、中将拉拔起来，这些又肯干、又研发、又不贪腐的话，何乐而不为呢？我认为是这次整个大清扫，要把从过去战区改变，到现在从人事操守，到真正习近平在寻求真正的军事专业、军事人格、效忠忠诚的这样的基本条件，才能够在他身边。好，习近平一方面我们看到在内部自己做军系的一个大清扫，那现在大权在握，那接下来大家也在关心说，接下来对于台海的局势跟这个决策到底会有什么样子的影响？其实有2个说法，第一个是说高层的震动对于台海来说是会降温的，第二个说法是说对于台海来说反而是情势会因此升温。我们先来看降温的说法，代表说解放军的指挥链现在要做怎样全部的一个全盘重整，那对台的军事行动可能就会暂时先放一边，先不要管。第二个事情是说，对台海情势可能会升温，就是因为习近平已经为未来重大行动做了一个比较彻底的清场，那军权现在比较干净了，他反而会在台海上面可以更集中压力。哪一个说法比较有可能？第一个问题请教干哥，那第二个问题也请教干哥，是说有人说呢，张又侠事件会这个削弱解放军战力，但是以台湾的国军为例，其实也有分成5级的代理人制，所以对于解放军来说，到底会不会伤筋动骨？这是第二个问题，请教干哥。好，你看看哈，现在中央军委只剩下张升明跟习近平2位了嘛，军事委员。那你就认为说这个机器就转不动了吗？你错了，完全转得动，根本不用担心这种问题。从那个李尚福就前国防部长啊，还有军委苗华、何卫东等等，陆续中箭下马。我们那时候就一直在看，接下来是谁？为什么？这些人都是非常重要的职务，那就是宣布苟合、打仗、外交，这些人都是最重要的成员，一一下马。接下来我们就知道说，今天张又侠可能会沦落到这一天。果然验证了，这代表什么？习近平主席他有一个步骤在做，只是什么时候出手而已。《华尔街日报》这次所披露的，我觉得虽然他说我有凭有据哦，这是以前中核集团总经理顾军他讲的，张又侠涉嫌向美国可能是五角大厦啊去提供最重要的核武设施的核心计划，我觉得讲的跟头头是道，跟真的一样。但是以张又侠的身份跟地位，他可能去做这样的事情吗？那叫做叛国，我觉得完全不可能。偏偏《华尔街日报》竟然采用了这个消息来源叫顾军的，我相信现在很多记者都要去找顾军这个人，希望问问他到底究竟是怎么回事。那不管怎么样，还有更扯的，更扯的说什么？其实啊，刘振立在被捕之前啊，他已经调动了82集团军。大家知道82集团军是什么吗？它的前身就是38集团军，打过韩战的，是真的有实战经验的，调动了82集团军。难怪北京市民现在可以在街上看到很多军用卡车跟装甲车在路上运动了。所以说，哇，是不是中南海出了什么事情？我告诉各位，什么事情都没有出，好不好？那是正常的调动而已。如果今天那个刘振立他今天真的调动了82集团军的话，那恐怕99A4主力战车就跑出来了。那绝对不是你可以想象中，北京现在还是一样马照跑，舞照跳。所以像这样子的传言，就像刚刚那个上次说的，
这个大部分都是我们法轮功的报纸啊，他们就是专门在散布一些这样的东西，这些东西都经不起任何的验证。回到问题的主题，就是说这样子对台湾啊，就是2027年的台湾是不是会比较迟缓呢？我觉得你千万不要这样看，尤其我们自己台湾同胞就不能这样看。是，今天就算是张幼霞中介落马，然后刘正丽她也落马，两对夫妇都已经被带走。可是对于整个中央军委，对于整个中共的军事体系，一点威胁跟影响都没有。我不认为他的态势会变得松弛，而你要说他会变得更紧张吗？也许是，因为有人说张幼霞属于鸽派，习近平属于鹰派，这些都是揣测。不要用这种单一的揣测去二分化这样子。我告诉各位，台湾的局势完全要看台湾自己本身要能够干什么，要能够跟中国愿意我们兄弟之邦要坐下来谈，这才是重点。不要去猜测说会变得更好，或会变得更坏，这些无谓的猜测，我觉得根本没有必要。好，谢谢干哥。好，我们来关心的是解放军的第2号人物张幼霞落马哦。这个传出有一些不一样的原因，不管是在做核武上面的泄密，还是黑金贪腐，现在双爆雷哦。习近平彻底掌握军权了吗？那台海局势接下来如何看？今天我们会一起的来做关心，这个是中国大陆的国防部在1月24号这一天正式的宣布了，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幼霞以及包括了中央军委联合参谋部的参谋长，他们提到了刘正丽2位哦，因为呢这边说涉嫌严重的违纪违法，遭到立案审查做调查。那么解放军也在1月26号在头版这边特别发文说，人民军队不容反败，不容贪腐等等。那《华尔街日报》也做了报道说，张幼霞真正落马的原因，《华尔街日报》解密是因为他说呢，向美国泄露了有关于中国大陆核武计划的资讯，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现在据传是因为内部调查指出，张幼霞有帮助提拔中国大陆前国防部长李尚福，借此来换取巨额的贿赂。现在指出有2个重要的原因，委员怎么看？这背后到底有什么样子的地下交易或秘密吗？这里面到目前为止都很难精准的去判定到底发生什么事啊。中共中央军委会如果以这样来看的话，目前只剩下主席习近平跟副主席张生民啊，剩下2个人。而这副主席张生民是火箭军的上将，那其他的大概都因为各种事件而下台。而这一次指控张幼霞的用词，我仔细看是有点的特殊。第一个特殊的地方是说，他指控他破坏党组军委会主席负责制，也就是这里挑战到的习近平的权威啊，很明显用这个字眼就表示他公开或者在军队里面跟习近平唱反调，所以这是一条罪状。第2条罪状就是说他贪腐，但是国外的媒体是说他涉及收钱帮李尚福升为国防部长。那大陆的媒体倒是没有提到李尚福的事，会不会从李尚福的案子里面延伸过来不清楚啊，都是这个贪腐。那第3个罪状呢，就是没有遵守党的纪律。跟党的纪律是什么东西呢？那《华尔街日报》说，他有把核武器的计划泄露给美国人，那这个都是《华尔街日报》额外的新闻，在大陆上倒是没有这方面的新闻，所以这个里面不管哪一条在任何一个国家里面都是比较重大的事情比如你挑战最高统帅，然后你这个升官收钱，然后你泄露机密但是这么高位阶的人怎么会有这种事？他也70几岁了，70几岁的人通常不会有什么政治野心到底发生什么事？真的是令人匪夷所思。那所谓参谋长这个刘正丽他官位当然小一阶，但是也是解放军军方非常高阶的一个领导的将领。那整个军委会里面都有不适当的人选跻身其间，这个大陆的体制
自我检讨、自我修正，这是必要的。好，那我们也看说，接下来张幼霞遭到清洗嘛，对于接下来解放军的整个体系会造成多大的冲击？等一下请吕舰长来带我们看，也是说是不是间接反映习近平已经在大权在握，能够掌握军方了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张幼霞她的背景，因为特别的不凡哦，她是中共中央政治局的委员，也是中央军委会副主席，跟习近平同为太子党的成员，而且父亲哦叫做张宗逊，在国共战争的时候和习近平的父亲习仲勋同在西北野战军并肩作战。张幼霞的位阶来讲也非常的高，仅次于习近平，被视为解放军的第2号人物。那美国政治风险咨询公司这边做了一个分析，说这一次的落马行动也代表说，在解放军历史上是前所未见的，是对最高指挥系统的彻底清洗。接下来对于解放军的整体军系会有什么样的影响？吕舰长怎么看？其实我个人的研判不会有任何的影响。为什么？因为这一次落马的就是只有这2位哦。那当然，加上之前的，现在这一个有关于中央军委只剩下2员。那我想请教一下，如果有问题的话，那之前是怎么运作的？那以军方来讲哦，那解放军其实它这个是一般大家比较少了解的，但是如果以国军所对外公开的，我们有5级代理制度。5级代理制度，例如说舰长现在阵亡了，谁来替补副舰长？那副舰长阵亡了，谁来替补？那有可按照各个单位不一样，属性不一样，就会有不一样的一个替补，可能是辅导长啊，或者是有可能是战系长，或者是作战长。那中央军委何尝不是如此？现在能够正常运作，也因为如此。那我们来看一下，大家认为有问题。那我想请问一下，也就是这个东部战区的司令杨志斌，他仅上台了1周，我们就看到了这一个正义使命2025一样。这个军演也顺利完成，而且甚至他操演的距离更接近台湾，更进一步的抹除台湾的治权的部分。所以这就表达解放军对于这种各种的应对啊，他已经做好准备了。其实如果按照刚刚无论是主持人或者是郑源老师对于张幼霞的这个描述，他忘了一件事情啊，也就是听党指挥的部分。解放军在建立的时候，也就是建立了一个无法捍卫的一个准则，叫做党指挥枪。那其实党真正的总书记也就是习近平主席。那既然你挑战了习近平主席，那也就是你挑战了党，那当然你要继续的下去，继续的要能够任职下去也是个困难。所以解放军报今天在讲的就是永远吹响冲锋号，也就是他们不让这一些腐败继续的存在。但是这个腐败到底是什么？这个华尔街日报或者是其他报纸不要再吹牛了，连 CIA 都搞不清楚。之前不是特别有讲过吗？ CIA 最近10年其实要渗入中国大陆是非常困难的，因为中国大陆不断的在打除这一些CIA 的探员，而且甚至还有这个有关于法律的约制啊，都在这里面。所以我们这样讲，他方式的贪腐啊，这个是南华早报曾经对于这个从李尚福那到现在张幼霞他的一个描述。那这一个描述真正的指出来的，也就是他们在共事的过程当中是曾经做过了什么，或者是他们曾经认识了哪些人。所以其实我们讲，当一个军人啊，饭不要乱吃，礼不要乱收，然后小孩不要送到西方去，因为这一些可能都是未来被拔除真正的原因。那至于说我们来看这个对台湾是不是会有进一步的影响，其实没有影响。我刚刚已经举了这个东部战区对台湾进行的这一个正义使命2025都能够顺利的推动。那至于说会不会更激进，也不会。为什么？因为其实他们都有代理人。
不是空缺，然后由习近平主席主掌大权，这一个是完全做错误的判断。好，那针对对台湾会不会有影响？其实台湾的国防部长顾立雄也有被接受采访，他做了一个回应，他认为说，主要还是要从军事还有非军事的面向去做综合的判断，没有办法就这个高层的异动就来做判断。杨老师又怎么看？我比较谨慎一点了。我觉得台海的情势会受到影响。但是怎么样的影响要再去做评估。我个人认为，张又侠跟习近平之间一定在指挥系统上，或在某一个事情决策上出了严重的落差。然后呢不一致，甚至可能张又侠跳过习近平做了一些决定或者是作为。我举2个最近的，就是解放军的事件。第一个就是在对台军演上，第2个就是辽宁舰的整个在穿越第1岛链和日本的军机的接触，看起来应该是整个当时对于高市早苗的发言的一个就是反制，因为那个时候的军演也是说为了要遏阻台独，以及就是因为美国要卖1.25兆武器给我们，同时也是为了嚇阻外力，那当然就是指高市。但是这个看起来很顺畅可是如果内部他们的决策，张又侠在这个看起来好像是没什么问题的决策上，如果觉得理所当然就跳过了跟习近平之间的这种商量，或者是最后请求习近平做怎么样拍板的决定的时候，这个不是在上位者能够忍受的我举最简单的例子，高市早苗要发布解散国会，他其实没有事先跟麻生太郎先去咨询，寻求他同意，一直在新闻出来的前几天才告知，在一个参会上，麻生太郎自己说，我也是被告知。如果这个事情是发生在就是解放军对台军武、军演或类似的行动上，基本上军委会主席怎么能接受这个事情？美国总统川普他又有惊人之举了。近期呢，大家都知道啊，他跟联合国的关系处理的是不太融洽，他竟然向全球有60个国家呢广发邀请函，说，大家一起来玩吧，我要成立一个叫做 Board of Peace 和平委员会的构想，强调呢要以一个全新的机制来处理近年频繁发生的世界冲突啊。那第一个目标就是要解决加沙的矛盾。从目前曝光的内容来看呢，这个和平委员会也可以说充满浓浓的川普色彩。我们来看，包括呢，川普他将担任首任的主席，并且拥有绝对的权力这个就很耐人寻味。好，再来，一般的成员国他的任期上限为3年，之后呢，主席也就是川普本人可以决定你是不是可以续任。你跟我玩得好，我让你继续待；你跟我玩不好，不好意思，你会被赶出去。那成员国呢，如果不想要遇到这样的尴尬状况，你也可以捐赠超过10亿美元的现金大概折合新台币这个316亿就可以获得一个永久会员的资格。哇，看这3点就知道了，非常有这个川普的纲要的感觉就是你花点钱，咱们来交个朋友，然后来玩玩看这样的一个商人思维。所以委员你怎么看川普现在拎出这一个川普版的联合国，闹这一出戏，他想要搞什么？川普任期剩下不到3年啦，那请问一下，这个和平委员会存续期间可以超过3年吗？下一任美国总统如果是共和党呢，会接续他这个做法吗？如果民主党呢，更不可能接续他做法，所以他开心好玩就好，开心好玩，就像那个鲁特尼克说，要让我们总统开心让他开心就好。这个和平委员会其实没有到什么联合国的规格啦，它就是为了处理加沙走廊的土地利益的分配嘛。那土地利益分配，你给我10亿，我就分配给你多一点；你不给我钱，我分配少一点。会缴钱大概沙特阿拉伯、阿联酋啦，维持这个一个基本的运作啦。这个他自己当主席，而且拥有皇帝一样的权威，谁能加入要我同意，我也可以开除你。哇，这个真爽啊，对啊。然后这个和平委员会可以控制一个加沙走廊的理事会、文官集团的政府。你看，那最糟糕的是以色列，
我流血流汗拼命搞个老半天，加沙走廊我一块土地都拿不到，全部被川普拿走，这变成美国的海外领地，只是一个国际化的海外领地，一个托管地而已啊。那找什么 Tony Blair 来嘎一脚哈，大家抽一脚。那其他的有哪个政府的首长参加？那个这个人找 Tony Blair， 那你找现在的这位首相怎么办呢？啊，所以啊，这个是一个川普在捞钱的一个机制啦，啊。那他的目的就是说，我如何来处理？他可能3年内真的会把加沙走廊处理的有没用啊？我经常喜欢开玩笑哈，我说川普干别的不行，搞土地一把照，老本行，老本行。所以加沙走廊的土地问题，他处理起来比谁都好熟练。他要钱啊，他又不想美国出钱，所以呢，就是一个10亿收一收，哎，够了啦，真的也够了哈。那够了，问题是，那川普卸任以后，和平理事会主席还是他吗？你就问这个问题，他没有说不是他哦，换叫他继续控制这笔钱，他当加沙国王，是不是？哇，这个超有趣的。那把它想象成联合国，那就有点过了。为什么？联合国其他国家不会理会你，大部分国家跟以色列、跟那个加沙走廊也没什么关系啊，是大家也没兴趣嘎这一脚。那你说啊，以后我们还可以处理加沙以外的其他问题，变成真的联合国，我跟你讲，美国其他总统也没兴趣啦，哦，就像那个印太什么印太经济架构一推出来，我就嘲笑他说，哎，那是拜登的玩具啦，果然没多久没了。那这个川普的玩具啦，没多久就没了。是，川普这个好热闹哈，大家还花钱交朋友。那我们可以看之后会发展成什么样。但是呢，这一次的这个和平委员会的首波邀请名单包括有谁啊？像加拿大啦、土耳其啦、埃及、阿根廷、印度、匈牙利等等，甚至这个欧盟执委会也都受到了邀请。那最近一直被美国羞辱，说你们是我们第51州的加拿大呢，他的总理卡尼就表示，好，我可以接受加入委员会，但是你要我花这10亿美元去买你的永久席位哦，不好意思哦，没有兴趣。另外，和平委员会成立的目的也引发了某种阴谋论哦，说就是要削弱现在一些联合国可能话语权等等。尤其呢，川普近年又是关税啊，又是插手世界上各式各样的事务，还直接派兵这个抓捕马杜罗，引发了联合国安理会啊，包括了中国大陆，包括了俄罗斯，甚至法国等国的强烈不满。他们现在批评美国已经是一个无法无天的状况了。那么一个有趣的话题就是，既然这个和平委员会你的诉求是和平嘛，我们先处理加沙，之后可能可以处理更多嘛。那站在美国对立面的，像俄罗斯啦、伊朗啦、北韩跟中国大陆要不要加入呢？大家一起来玩嘛，坐下来讨论，是不是都有很多的和平机会呢？杨老师，你会想入会吗？如果他邀请我，对，我当然会入会。你会入会啊？哦，现在的国际政治不要跟川普作对，尤其是他很重视的土地开发，好处哦，有好处。好处就算了，好处就算了，因为好处是他说了算。是，但是呢，如果他邀请你，你不去，你拒绝，那只有坏处。但是你自己能不能跑到门口去敲门说我也想加入？那当然有管道。我在想有一些国家可能也有表态，但不容易。是，但是他是不是真的能在加沙处理问题之外，变成川普的维持国际安全或者是国际秩序的这种联合国或者是联合国安理会？不要想得太多。基本上，我觉得他就是在处理加沙问题。也许在这个机制里面呢，将来碰到中东的相关的问题的时候，也可以用，因为加沙的稳定牵扯到就是它的房价，对，它的这个工程，然后呢，加沙的稳定会来自于中东的稳定、以色列的稳定，所以你知道，这就跟一个铆钉啊钉进去哈，让以色列的情况跟中东、跟全世界在地缘政治、在就是金钱以及房地产开发多个层面更进一步的龛嵌在一起。他的深意在这里。是，至于说啊，我们比到这个拉出来取代联合国，川普是退出66个联合国相关机构跟其他的这些国际组织，因为他1月8号接受《纽约时报》访问的时候，他就讲一句话：哪有什么国际法？我的行为只有我的道德观才能对我有所限制。也就是川普说，我就是规则，我就是秩序。那尤其是在他的势力范围之内，他现在真的这样的搞，那因此他要一心一意想去开发的加沙地区，他就搞出了这个东西。一方面找大家来募款，那60亿乘上
10亿乘上60个不得了。对啊，当然加拿大说他不会付哈，有些国家可能不会付，也是不得了啊。哦，然后呢，再加上这个利益在这边，我觉得其实他最主要是要去深化后续啊，这整个加沙开发的想法。所以你不要小看他，他把大家绑在一起，利益绑在一起，然后呢，地缘政治绑在一起。但是你要把它提升取代联合国，我觉得不可能，因为我在想他大概不会去邀请俄罗斯或者是中国大陆，俄罗斯也许会。所以我们就等到那个结果出来，他大概不会去邀请中国大陆，是，因为他反而怕中国大陆的力量进入到中东，所以呢，那我觉得北京也不会去敲门，那因此联合国还是有它的用处。川普美国也没有退出联合国，但你说要取代它不容易的。是，好，刚才有提到加拿大不会要付这个10亿美元加入你这个川普的小群体里面，但是呢，最近加拿大还有另外一个动作，可能会让美国要提出一些警戒了，就是呢，枫叶国它最近一直被美国嘲笑是51州嘛，各种关税、各种话语都是对加拿大人很不客气，所以现在呢，加拿大转而去跟中国大陆破冰交好了。总理卡尼亲自访问到中国，还跟习近平主席会面后呢，达成了不少正面的关税协议，像是加拿大将开放中国的电动车啊，每年4.9万辆的进口，而且税率从原本的100%是大幅降低到6.1%啊，这是打了一个超级大的折扣。作为互惠呢，中方也降低了对加拿大的这个油菜籽的关税，3月1号开始从84%调降为15%，并暂时移除像是油菜籽粉啦、龙虾、螃蟹、豌豆等等农渔业产品的一个针对性关税。过去我们都知道，加拿大跟美国无论是地缘啦、种族啦、文化啦，可以说两个人是最亲近的这个兄弟之邦。那这一次兄弟之邦率先去跟这个美国现在最大的心腹大患中国交好了哈，做出了一个示范跟宣言，告诉全世界各国，你不想被川普霸凌的话，其实你也可以有更多的选择啊，去跟这个敌人的敌人做朋友，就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嘛。而中国可不可以扮演好接纳这一些新朋友的一个最佳合作伙伴的角色呢？舰长怎么看？我们先看啊，刚刚这个和平委员会，东亚有一个多山的那个小岛，它会不会起心动念去加入这个国际组织？而且川普本人可能他也想捞钱，然后他也想创造这个模糊，甚至他想要牵制中国大陆，他会不会也同意了？这个是值得观察的啊。第二个，我们这样讲啊，其实刚刚杨老师讲的非常对啊，就是川普千万不要得罪，还是在很多方面要继续合作，不然的话，我们现在已经看到有关于北约的部分，你只要敢对格陵兰怎么样，他就给你加税，所以不是每个国家都跟中国大陆跟印度一样可以承受这样的关税，还可以继续谈判。那所以我们讲到说，从卡尼出发，卡尼当初他是怎么来讲中国大陆的？他说近年来啊，这个世界已经改变了。那在这个加拿大必须要在这个新的世界秩序中取得有利的地位。这个讲的也就是原来就是单极，现在变成G2的一个状况，也就是加拿大当初跟美国肝胆相照，结果惹来的就是第51州的肝胆俱裂。可是我们来看啊，相对于美国之外啊，这一个加拿大跟中国的贸易到底是如何？其实我们讲到两个国家的交好与否啊，其实背后的支撑都是贸易。如果说我们来看2015年到现在2024年。这是2024年的一个数据啊。那如果我们来对比的话，其实这2024年中国大陆跟加拿大的关系并不好啊。那但是呢，我们来看到，无论是中国的出口，也就是这一个红色的部分，或者是中国的进口蓝色的部分，其实10年之内都是翻倍成长。在这翻倍成长里面呢，其实包含的项目非常多。我们看到中国大陆其实它出口的项目，也就是我们一般所看到的中国大陆的强项，也就是有关于电子产品啊、纺织品啊，以及这个衣服、鞋类之类，都在这个位置。可是我们看到中国大陆进口的是什么？
其实也就是原物料。对，那这一个部分就是美国现在对于加拿大建立了非常多的一个门槛，建立了非常多限制的部分了。所以我们讲到说这一些国家都已经盘点过那个对于中国或者是对于美国该如何的选择，所以我们讲到说加拿大才会做出这一个跟中国大陆成为这个新型战略伙伴。是，好，感谢舰长的分析。那待会呢，下一段节目我们还要讨论美国明说暗夺，现在就是紧盯格陵兰不放，欧盟能否团结起来呢？还有现在最热门的 AI 浪潮除了晶片、除了记忆体的股价大涨之外，电力网会不会是下一个不可欠缺的重点项目呢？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持续，我们要来关心到中国大陆的这一场演习——实弹演习。中国大陆24海里的实弹踩线，这一次也要特别来看北京火箭洗地来测试台湾，美国的部分失声成了最大的破口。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这是被视为是史上最近的一次了，24海里的实战的射击，解放军已经把对台开火从示威进一步推升到实战前一秒了吗？第二件事情，今天也一起来关心，这一次的演习没有用这一些昂贵的飞弹，而是用这种便宜而且量比较大的远程火箭系统。北京是在测试什么呢？台湾的防空系统撑得住火箭雨吗？第三件事情也来看看美国的态度。美国在这一次的大陆的军演，我们可以看到，他因为放假，所以也没有做回应，是非常低调的处理。习近平是已经摸清了底线了吗？认为说美国就会在这边看着，也不会多做多管吗？是这样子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好，赶快来关心到的是这一次东部战区解放军在12月30号的正义使命2025的演习期间，对台湾的实弹的一次射击，国防部已经正式的证实了，大概是27枚左右，落的点。他这边也特别提到，却是比较接近台湾的，也是我们24海里的里面，这是来自于国防部的最新说法，并且证实了是落在史上最接近台湾的地点。好，一共是2波的这个攻势，我们看到第一波是在早上9点的时候，一共是对台湾的北部发射了17多枚的。我们看到这个多管火箭，那么另外一头呢，第2次则是在射击了10枚火箭，那么落区是在台南的西方。这一次我们刚刚也特别提到了，试射的并不是我们所知道这种比较昂贵的弹道飞弹，而是远程的火箭系统。我们稍微来看一下这一款火箭系统，包括它的价格是比较便宜，而且呢量是比较大的，以精准度来说确实不如弹道飞弹，但是它能够结合 GPS系统，射程最远也是可以达到300公里左右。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中国大陆这一次发射了这一种远程的火箭，是趁机恫吓这种远火洗地的能力。比起数量来说，这个飞弹大约是3000多枚的飞弹，这一种廉价的火箭系统对于台湾的防空威胁来说，会不会其实是更大的？因为它量大嘛，委员怎么看？是，我想其实这个问题真正的专家应该是干哥啦哦。那么，但是我先分享一下我的看法。我认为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当然它有弹道飞弹，它有远程火箭可以用哦。可是关键问题是在于你究竟是要打什么？你究竟是要形成什么样的一个效果？恐怕这是他这一次演习之所以要使用远程火箭最主要的原因了。就如果今天你是锁定了我们的机场哦，锁定了我们很重要的这个军事要塞基地，锁定了我们的这个爱国者这个防空飞弹的发射地点哦，那么你当然可能用所谓的这个弹道飞弹会比较准哦。可是问题是，事实上，如果一旦台海爆发战争，尤其是我们看到这一次的这个北京政府所采取的这一次的军事演习，它看起来主要的目的是要演练对台湾进行封锁。那么进行封锁就不是点的打击了，它需要面的打击了。那这个面的打击，你不可能都用这个弹道飞弹，用飞弹来解决这些问题，这个价格成本太高了哦。那么再加上台湾有一定的这个防空飞弹的系统存在。那么你用弹道飞弹，一旦如果被防空飞弹打下来了，对他们来说也并不是一件划算的事情。可是反过来讲，如果你用远程火箭，它就可以达到这个效果了，因为我需要面的打击。那么，而且我觉得这一次值得让我们注意的是，以前他们都在嘲笑说远程火箭不准啊，就用远程火箭打台湾打不准的。
可是从这一次你看到，它分2个地点打啊，它从平潭射一波，从泉州射一波，它这2波都进入了24海里之内，所以某种程度来讲，这2波所射出来的这个远程火箭都可以证明它们的精准度有大幅的提升了。那我说，如果你是打面哦，跟打点不一样，点要非常的精准。可是打面来说哦，你只要能够覆盖在这个范围之内，达到这样的这个打击跟歼灭的效果，你的功能就达成了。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因为我有这么多廉价火箭，我有这么多这个远程火箭，我不用，我干嘛闲着没事杀鸡用牛刀，对你所有的目标都采取用弹道飞弹的攻击方式呢？因此，在这一次的这个演练过程当中，我认为它最主要要展示的就是告诉全世界，告诉台湾，告诉台独分子，我光用远程火箭就可以封锁你的港口了哦。那么接下来，如果我再用我的弹道飞弹，那么就是要做精准的目标打击了。好，确实这一次国防部也特别证实说，是落点是史上最接近台湾的哦。就算是靠的是这种火箭系统，那干哥又怎么看？只剩下24海里这一件事情，在背后的政治意义上，您要怎么解读？他这一次其实真的这个是实弹嘛，那大家就看到实弹的确已经打到你的家门口了。虽然我们可以看到说，从北方的那个17枚火箭弹这个火箭弹我要先介绍一下，它是什么？它叫做，它也可以称之为火龙火龙火箭弹。那端看它是携带什么样的那个装药来决定，最远可以打到300公里之外。大家知道说，从那个福建的平潭打到新竹的南寮渔港，最近的距离只有多远呢？就127公里而已。台湾海峡最近的地方就在这边127公里，那它的射程有300公里，那它绝对可以覆盖。也就是说，它在福建平潭的基地就可以直接打到这边来。那这个叫做远火，也就是说，中共的就是说远方箱型火箭部队，像这样子的部队是师承于2次大战史达林的多管火箭，也就是史达林的风琴，它叫做卡秋莎火箭，也就是当时在史达林格勒之役的时候，端靠这些火箭就是说阻挡了德军的攻势。其实德军出动100万部队是要包围了史达林格勒，后来被朱可夫的部队，也就是当时的苏联的元帅朱可夫动用200万部队反包围起来。那里面最重要的一个武器就是卡秋莎这种多管火箭。苏联是卡秋莎这种多管火箭的发明者，也是就是革新者，一直革新到现在。那像这样子的武器系统，不但在战后被苏联不断的改进、发扬光大，变成龙卷风系统，现在最新的。那 PECH 191就是中国仿制那个俄罗斯，但是现在其实老实讲一句，中国在性能提升之后，已经完全自制了，已经没有苏联技术成分在里面了，也就是他自己提升了，就有点像我们国军不是有雷霆2000吗？听过吗？我们有雷霆2000，我们的雷霆2000的那个作用也是跟这个 PCH 191是差不多的。那这次真的已经发射了，你从北方射来的17枚，它已经抵达了距离台湾129公里的北部海面，从南方射来到台南西方的海面已经到了92公里，也就是说，我可以告诉你，我随时可以打到你家门口，不是打到你家门口，而且打到你家里去。那多管火箭它有一个特点，就是说，你以为以前的多管火箭都是用打一个面，对不对？对，其实老实讲，现在还是打一个面，但是它今天都有带着 GPS， 对，已经不再像是以前，就是大概打一个区域这样子，有点像火炮，因为火炮是不准的，可是火箭呢也是不准的。可是现在我们的火炮跟火箭弹都有带 GPS 系统了，它仍然不像这个战术飞弹那么准确，可是它已经能够涵盖这个面的话，就像刚刚委员讲，如果今天我已经锁定你的乐山这个雷达长城那个雷达系统的话，那我用火箭炮也是可以达到的，而且它的单价只是飞弹的1/10到1/20而已，只是它要发射多枚去覆盖。所以这次我觉得对这次共军已经对这个演习也就是正义使命2025这个演习我觉得因为不在我们的城区都会区可以感受得到，我们感受不到。但是在外海，其实老实讲一句，
我们的军方、我们的海军的感受是很强烈的。为什么呢？因为军舰已经开到你的门口，然后火箭炮已经打到，这个已经太近了。我坦白讲一句，我觉得这是非常大的警讯。我觉得海峡双方都必须要去好好深思这个问题，因为如果两个都是兄弟之邦，而没有坐下来谈的话，像这样子的挑衅只会日复一日，日甚一日。最重要的问题还是台独势力，你自己要去想一想，将来你还要再破坏两岸的和平吗？而且这24海里，其实我觉得代表了很大的政治意涵。就是第一个，以前对台湾来讲，海峡中线是我们的这个防卫基准线嘛，过海峡中线我们就视为这个侵略行为了。对。而到现在呢，海峡中线已经没有了，已经完全被没收了。是。然后我们的交战守则也再也不提海峡中线了。然后我们就开始一步一步的往后退，现在退到24海里了。24海里就像刚才干哥讲的，大概就是40-50公里的地方了。对。24海里已经是逼近我们的生存线，这个发展的这个最重要的底线了。再过24海里呢，我很好奇的是说，这一次到24海里，下一次呢？下次到20海里的时候，你要不要动手？你要不要交战守则？到了15海里的时候，你要不要动手？当它越来越逼近的时候，由训转战的可能性就会越来越高了。那个时候，台湾根本就是无险可守了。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一次的演习的实弹演习已经射到非常的近，几乎都已经到了家门口了。在此刻哦，为什么中国大陆要发动这一场演习？除了警告包括台湾吗？还是警告日本？还是美国呢？其实也有做一个分析，这是来自于华府智库的美国企业研究所的研究员。这一位研究员他直接做了一个分析，他说真正的目的就是希望美国在这个时候能够做一个最低限度的回应，尤其现在的时机点刚好，美国不是人都在放假吗？现在放这个圣诞假，放新年假，所以他想要试试看，说让华府在这个时间也很难迅速的回应哦，也让大家看到说，尤其啊，这个北京跟这个美国啊，现在正在所谓的互利美中经济的关系，川普此刻正想要维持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所以4月前可能访中之前，白宫是不会愿意为台湾来主动升高冲突的，借此也削弱了全球对于美国的信心。这样看起来，是不是解放军真的已经达到如此的目的了？汉庭又怎么看？所以这不仅仅是大陆对美国的测验，更是一种精准的战略定型。当然了，北京这一次军演3大矛头：第一，日本；第二，美国军售；第三，就是警告台独民进党。那这一次呢，是在欧美的耶诞假期，正义使命，有点符合《孙子兵法》所说的“攻其无备”。那川普呢，低调回应，对吧？笑着说：“没事，我跟习大大这个关系很好啊，这个不用很紧张。”他已经完全掉到北京设定的陷阱里面了。为了要保住4月访华的面子跟贸易订单，所以美国正在丢掉西太平洋的里子。所以费瑞安学者说，北京要的就是华盛顿的最低限度回应。川普是什么人？极端极致的实用主义者。所以此刻的他，只有明年4月要访北京，明年中美要见4次，未来呢能够拿到让美股继续狂飙的贸易订单。那北京当然知道。所以只要不实质开战，川普都会视而不见，哪怕开战，搞不好也可以被交易掉，这就是阳谋啊！所以北京利用川普不想破局，还有整体美方在看到了大陆93阅兵之后，选择避战为主的心态，就把军事演习常态化、逼近化。所以川普呢，乍看之下，你看这个我们表现沉稳啊，实际上就是把台湾议题给交易掉了。那如果我们从军事科学跟数据的角度来检视，在这一次博弈背后，那能不能够有中美的角力呢？所谓的突袭核心就在于 OODA 的循环，观察、判断、决策、行动的速度差。所以时间窗口的选择，第一个，西方呢现在还是圣诞啦跟新年假期，是美军全球指挥体系效率相对比较低的时段，人员休假啦、战备等级的调整啊、情报的传递都会比较长。那解放军在这个时刻来动手，就是在实测，就美军如果处于假日模式，那从发现我军集结到做出实质性的军事回应，要多少的时间？那第二呢，当大陆对我们拒止线的推进不仅呢是早就没有海峡中线啊，更是把实弹射击区就压到了24海里，就表示在对于台湾方面的这种常规导弹的飞行时间也被压缩到了
3分钟以内。所以台湾的防空系统，这几乎就没有留下一个很有效的拦截窗口。再来第三，为什么要靠各种的火箭雨呢？因为这也是展示背后工业生产链的肌肉，就告诉你这些东西我消耗得起，我生产得起。相较于你美国去提供给什么乌克兰大量的标准2、标准6导弹，你的库存回补期又长，不像大陆这种火箭弹，它就跟下饺子一样，你玩不起。所以川普的误判在呢，他用做生意的逻辑看天下，认为啊，你看这个没事，对吧？我能赚钱，双赢。但大陆下的是围棋。当极限施压成为常态之后，实际上台湾海峡的控制权就已经是北京说了算了。这么多年以来的军演，美方也从来没有靠航母，反而是什么呢？航母本来在附近，然后都绕跑了。所以北京呢，在4月之前也不需要翻脸啊，就只要在每一个关键时刻，让你美国多习惯一下军事演习这件事情，这样就好了。所以美国当然中了算计，而且他是心甘情愿的中计。